更加的团队这样。那就是这个几天呢、啊，有在 LINE 上面找到收到这种就是关于 LINE 的隐私设定更改的这种讯息的，请举手。哦，真的有蛮多的。这个讯息呢，其实在5月1号的时候询问度超高的，当天被问超过250次。在5月2号的时候 ，LINE 已经官方就跳出来澄清，可是这几天依然这个讯息仍然在被转传当中。所以我们呢就做了一个 LINE bot。当使用者想要查一则讯息的时候呢，他就可以把它转传给我们的 LINE bot。这样一来呢，使用者就可以把这个讯息跟来自 LINE 外面的我们的查证来做一些就是比较交叉比对。然后使用者也可以选择把他的我们的这个查证结果转传回去给这个讯息曾经发生的地方。那我们申请那个官方的那个认证账号通过了，所以大家在 LINE 加好友的时候呢，可以直接搜寻真的假的，或者是搜寻Codefacts 都可以找到我们的这个 bug。过去这30天呢，这个 LINE bug 的好友多了2000人，然后呢收到10000多则讯息，其中呢 LINE bug 可以查到的大概有75% 的讯息。它之所以可以有这样子的回复呢，是因为这个 chat bug 背后有一个资料库。那这个资料库把 LINE 上面流传的讯息跟编辑的回应有连了起来。如果使用者传进来的讯息里面资料库没有的话，他可以选择把文章送进资料库。那讯息呢就会被送到网站上面来给编辑们给看到。编辑们在网站上面写的回应呢，未来就会变成 LINE bug 传给使用者的东西。这就是 Codefacts Collaborative Fact Checking。今天我们想要来大举征才，我们希望呢可以征求会查证资料的人，其实也就是在场的每一个人，一起来到我们的网站 Codefacts 辟谣。第一次做这么做的人，可能会有一种很不可思议的感受。对，那我们预计今天会在101会议室，也就是那边那间落脚，然后欢迎大家一起来奇闻共赏。然后我们也征求 Node.js 跟 React.js 的开发者来一起帮我们辟谣解 issue。然后我们常被问到说，你们的资料库里面到底有多少比例的讯息来自中国？老实讲，我们不知道，所以我们把从这个 LINE bot 运作以来的所有资料，我们资料库里面所有的东西去掉各自之后，通通输出成 CSV 档，然后放在这个 GitHub 上面给大家下载。那对 LINE 上面到底都要转传什么有兴趣的人，可以下载这份资料，或者是点击这个东西来阅读，对，然后也可以到101来跟我们交流讨论。最后呢，我们一直以来都缺乏能够让编辑持续在平台上面辟谣的诱因。所以我们现在正试着对 Codefacts 做 gamification， 那希望有兴趣的设计师以及企划都可以来找我们 feedback。那有兴趣的人请到谣言大平台 .tw， 我们一起让谣言止于 Codefacts 使用者。谢谢大家。